11月3日，六言一组最新写真曝光。照片以太空旅客为主题，六言超高马尾、高领卫衣配短裙，身处太空站车厢，帅气秀美腿。后以漆皮夹克搭配超大圆形耳坠，张扬不羁，被赞攻气十足。对此，网友们纷纷评论道：“六言女神，女神，女神，真的是美到窒息呀！肌肤胜雪，唇红齿白，说的就是你啦，越来越美啦！”